早期客家先民来到平镇生活当开生打拿时节，因为治安不好，对这个位设置瞭望台，上门太尊开始供水老铺设步道后，也为助安到丰富了生态葡萄。本滩水利设施老休闲设施挺多，葡萄体式平坦，唔但将适合太阳设置散步赏景，也做得骑乘自行车通行。平镇港热水后水量动态，水准老两侧林木相仰，透然做得看到强悠悠的风景。宽卡中风路蛋糕设置有自行车啊桥道，葡萄旁规划有既有具体景休息区，也有提供民众健身器材的运动区。葡萄村的生态更加多样化，有橡树树、绿个树，尤其是成排的既有树，因为环境生态的保护，既有具都也为富裕到非常的成功。民众来到网络了生态葡萄，吸收大自然的风土景，体验上门太尊重要的水利设施，同时欣赏流水老生态，是身心灵木态的享受。